孙老师，你是不是下周一就走啊？不好了！我刚才听到孙老师下周一要走了。什么？孙老师对我们这么好，我们一定要做点什么挽留孙老师。上课，你们可都认真点，别再搞小动作了。用你说。第二题选。老师，您没事吧？没事，老毛病了。你们先上自习。孙老师好像很难受的样子啊！孙老师一定要挺住，你要是走了，我们怎么办呢？真替孙老师晦气。孙老师，这是作业。哎呦，今天就这么齐啊？事情就是这样，我不相信这是真的。孙老师他那么年轻，那我们现在怎么办呀？尽量别让孙老师生气吧，他一生气就咳得厉害。不行，我们要给孙老师办一个盛大的送别会，是不是有点不太吉利啊？生前身后事，一起哀留。这周的作业都放一放，好好准备，让孙老师带着美好的回忆离开。真替孙老师晦气。孙老师，这是我们给您准备的金百令，这里面有发酵冬虫夏草菌粉，我们就想着您老咳，您试试看，希望您开心过完剩下的日子。啊，孙老师，知道这个消息真的很痛心啊。没事，你一定能熬过去的。你们在说什么呢？我们都知道了。我要死了！谁写的这些邀请函？老师是我。您别隐瞒了，我们都知道了。您总是在课上一半艰难离开的背影，还有子涵在您办公室看到的体检报告和垃圾桶代写的纸巾。送别会都是我该做的，你就开心过完剩下为数不多的日子吧。体检报告只是学校的例行体检，我的身体没有任何问题。垃圾桶的纸团是红笔漏墨了。那天课上一半是吃羊没拉肚子了。不过你们倒是提醒我了，我这咳都是老毛病了，咳得自己都烦。最近至少能顺顺当当讲完课了。那您下周一为什么要走呀？我姐结婚，我要去吃席啊。所以老师您不会离开我们对吗？是，我还得伺候你们这群小鬼到毕业呢。谁写的？上课前收拾干净。哎，虽然挺晦气，但被学生记挂着还挺不赖呀。作业呢？就一本啊？哎，是小绿让我们办送别会，让我们作业都放一放的。没写的抄2遍，小绿抄5遍。